是我们接下来今晚要在这边扎营的地方了啦。哇，有极限哎！祝我生日快乐！露营的前一天准备去露营的东西，还要带酒啊！你们这些人像话吗？去露营没有酒，少了灵魂，你懂吗？我真的是不懂你们啊！有位置了，刚刚都要带2箱去啊！讲真的啊，我这是第一次露营就算了嘞，我们20多个人一起去露营哎，你紧张吗？我好紧张哦，反正我都不认识他们，就是你们。这样你会害怕吗？女人多过男人呢。我不害怕。你这一车就已经女人多过男人了，你要做很多东西。我知道做很多东西，什么东西都是要叫我们。睁开睛，睁开睛，睁开睛！哎，我偷偷跟2个很 care 的东西。什么？我来月经。我来，广播说。我不懂去露营要怎样。带卫生棉啊，还有多喝热水。我月经一来，我直接我要去露营。我不懂讲，既来之则安之，而且不止我一个人哦，阿 BS。那我们载完满满1辆车的东西，已经是没有多余的位了。第2辆车也满。我们呢，刚才去了3个云来没有开，然后我们以为来到油站了可以买面包还是咖啡，结果也没有开，麦当劳也没有开，自己以前果然是没有东西吃啊。然后最后就在吃饼干充饥。现在我们打好油了，第4辆车也到了，所以我们正式准备出发。对，还有买牛，可以买一个三文治跟一个麦乐。这就是附加值的用途。听到那个声音会心痛哦，很爱车的朋友。叫你们这个轮胎走终点那边就可以了，不要跟着它动走，就不会靠到地。它就不会靠地。其实是很安全的，走这种路。是我走就完了。这个除了刚刚下来第一个洞啊，这样子的路啊，小车也是可以进的。对，普通车也是可以进。这边像我这种驾车技术的人就不要开车了，找会开车的朋友来了。是我们接下来今晚要在这边扎营的地方了啦，左边就是我们扎营的 area。有虾！喂，这么哪里？都虾在那个。有啊，币都有啊。什么叫币？好像乌龟这样子。币是什么？他想跟要躺下来。露营啊，其中一个活动。有2下了。哇，有极限哎！还会有一个比较干净的水源呢，看一下。营还没有搭好，冲不下去了。这是你们的 camp。我们的 camp 终于搭好了，大概花了1个小时多，因为我们第一次买这个，我们也不太清楚，摸索了一下，就是大致上就是这样子了啦。帐篷搭好了，然后这就是我们要吃东西的时间了。我朋友还带一整只鸡来哟，真比较爽嘞，还带他的小狗来耶。肚子太饿了，我煮了一个水，煮泡面吃。第一餐，面对住瀑布吃一个我的第一餐，爽。车顶上扎营哦，我很帅的。个来月经的人来这边只可以坐住这边泡脚。我送你离开。他玩得很开心的时候，这个40多岁又来月经的人只可以在这边躺着睡觉。他们自己也跌倒，够吗？她的男朋友默默的拿起手机，拉女朋友走。
现在我朋友都弄好了，然后看，哇，它下面那个垫也是很软呢。我晚上要在家睡，我睡这边，给他自己睡我下面的 camp。这个 highlight 也是它里面有放2个那个气垫床。现在在准备着等一下烧烤用的炭。我们有一部分人在准备起火做烧烤，然后一部分人就做部队锅跟炸薯条。哇！因为波也不可以平躺着睡，所以他的头要抬高一点。我们的队长他给了他的床单给他躺到比较舒服一点。我也是带这个，我带 UKM 红色小哥带啊，是 UKM， 他带的是 UM 啊，搞笑哎，这2姐弟。啊 ，bro， 还有带吉他来嘞，气氛组到位。给他一个舞台。现在早上6点半了，准备来在睡觉，因为昨天太早睡，现在已经起来了。现在在准备做我们的早餐，这边是看不到日出的，有点小失望。我们准备要早餐，快天了，收。露营之后，垃圾要收拾了，不要留在这些地方了。我们去第2个露营点的时候，在中途我们到了这边要买菜去补给一下我们的食物。睡醒吃饱睡。你刚刚讲发现什么？一个坏消息，这边没有厕所。我要当洗头。汽水啦！我老见姑娘。他大便很好。打我们看一下，所以我跟你们讲，来这种瀑布玩一定要找最高点，因为最下面那可能就有屎有尿。来一点点，来，白纸 ，OK， 来 ，OK， 可以过。可以。兴奋哦！这个地方真的没有厕所，我们人都在打营，大家都有经验了，速度也变快了。这是我们第2个的 campsite， 然后这边有一条小溪，我们的车就加进来。路途你们刚才看到啊，非常凶险。这是我们的 camp， 现在他们在煮东西。这个是我们自己带来的吊床，这边就可以比较适合。你们会绑来？掉下去有声音啊！啊一声这样子。看我们厨师也在，我们的摄影师在纳凉，煮东西。哎，其实很 chill 很爽哎。其实我们的 campsite 走下去是有厕所的，他们那之前麻烦就直接这样子啊。女孩子要去厕所还是可以的。如果我们不是来月经哈，其实我们是很 OK for 建议人哦，就直接真的是穿睡衣下去冲凉哦，冲了再上来再进去换哦，也是洗得到的嘛。露营了就是这样子的咯，那种要太干净啊、太公主的人哦，不适合。但我们觉得是好玩，可以体验一下了。有的人哦，其实是很怕冷。他们直接骂声。总之来露营就不要拘泥太多小节了。弟弟的用处，弟弟要来做梦。有来这边玩的朋友，我跟你们讲啊，我们还是在西边冲凉好。我们刚才在他的厕所冲凉，3个人真的是要你帮我擦背，我帮你擦背，太艰难了。你看人家在弄灯，弄仪式感，我们一点仪式感都没有，我们只知道吃。你看这个在烤棉花糖，你看一点仪式感都没有，只知道吃。真热闹。你看我们只有仪式感。对了。解了。哇！我真的是没有吃过苏打饼加棉花糖来烤。好吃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太甜了哎！你都不吃甜的。我再给你饼干吗？太甜了。
水煮蛋也可以这样子的，你加了什么进去？马尼莎，还有胡椒粉去腥，嗯，这样子就变三杯小哎。你看仪式感就没有，吃就很厉害，好了。哇哇！没有网线有没有网线的好，大家就坐在这边。举手机会看我没有按电话，真的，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久没有按电话。眼睛消失在人海，后来你带一点恨，该有时间才能平衡。三月，快乐。现在是第二天，啊，听我的声音都变掉了。其实这边哦，我觉得还好过昨天那边嘞，这边就感觉让人很 relax 啊，也可能是我们电话没有线的原因啊，全部都没有在玩电话。这边它的溪就是这样子的，然后这边的中午、下午的时候会有一点蚊子，可是到了晚上跟早上的时候是没有蚊子的。不懂是我有喷那个什么6神露水啊，会驱蚊还是什么，我不懂啊。可是哇，这次没有蚊子咬我，真是太愉快了整个旅程。然后我们这个 camp 点，如果讲唯一一个不好就是没有提供淡水，然后我们的厕所在比较远，要大概走出去外面5分钟。而且那个厕所如果你要来冲凉的话，它的水是非常小啊，只是提供给你大号这样子罢了。所以这一点就是对女孩子可能比较不友好啦。突然来了一场大雨，刚刚比较大，我们手忙脚乱，现在比较小雨啊，是我们的早餐，丰盛的早餐。这就是录完影过后，全部负责是男孩子收的，女孩子就坐住大堆，男孩子收的，这样收了。哇，我们还看到那买人，他钓这样大只鱼嘞，他们就在这样子钓。蛮捞。你们一过到那个石头，你们要踩油啊。OK。有。老公，追。OK。Nice， 冲！对了，走中间 ，OK， 滚，加油！我们遇到热心的阿邦，载我们去我们的车前面。耶，上来了。